这个我不知道什么语言，韩国人，English，我还是换中文。额外项目，王阳明的刀，兜，但属于王阳明的刀，美观又日密，但拿在吃口上应该还有其他用途，应该还能有其他的用途，应该，嗯，看看哦，那把刀到底有什么作用啊？看，如果砍一砍会跟那个什么大革命一样，砍一砍会发光，不然就像哦超好笑。但是他这个好像这个解锁应该是要钱吧？要10点 UB 啊，要10点的 UB 啊，UB，我600点的 UB，UB 那 UB 自己赚的啊，玩那个 UB 的游戏就会有 UB 啊，感觉好拗口。6个奖杯，5个条件，6个奖杯，这个就不知道是 back 要不要买嘞？反正应该只能换刀吧。我考虑一下了，干主题歌，阿信的主题歌，这首的主题，这一次的主题歌，应该是比较 Chinese 风格的歌曲吧。一组 Assassin China 的桌面背景图，但这应该这个电脑桌面那个图用，可能是你在这边买的话，可能去官网登录你的账号，应该可以直接下载。不要把 UB 放在浪费在这种，浪费在这种鬼地方。那个什么几号啊？我忘记了，几号不是要出那要公布那个新的刺客教条，把 UB 留在那里花好了，先就可以开场，先把那个该死的那道具、该死的收集物品全部解开，不然超痛苦。我突然想到，我还有海贼还没收完，妈也是超级痛苦的东西。看看我的海贼，海贼黑旗，黑棋剩下这2个我就再看状况吧。这个的话，那个他的那个什么，那个黑棋的他那个大副当船长的那个支线，那不是支线，那个什么 DLC 啊。但是他我不知道为什么他那个成就被独立出来，但是我看我朋友的，他成就被独立出来，但是他这里面就没有，就变成说成就没有归类在他这个黑棋的项目里面，他他那个 DLC 就被额外独立，就怪怪的。好吧，我好了，先5点了，我先去做一些事情，晚点再回来好了。好，先关台啦。